为了提升农村的产业和观光，完成农村再生背景计划课程的协调社区发展协会举办农村再生背景计划文化活动，展示社区背景计划成果。社区居民用手工现做的麻糍两个 Q， 透过镜头咱做伙到现场看卖。保阳乡协调社区举办农村再生背景计划。现场用竹米落去做竹米丸仔，甲麻糍 DIY 体验活动，和平将亲身体验农民生活。农村再生培训计划培根计划的第三年，也就是我们的核心班。那我们今天课程的主题啊，就是推广我们的在地素材，就是糯米文化。啊，所以我们今天所有的三个课程。都跟糯米有关系，因为糯米是我们五原乡的大宗的产物的农产品，它全国的农产品大概90%的糯米都是我们这边外销出去的，所以我们今天的课程让我们所有的村民来体会一下，说我们糯米的制作过程，我们糯米的多元的制作过程，它可以呈现那么多的素材。所以我们这个今天很多大朋友小朋友都一起来体验啊，那我们把这个第三年的课程在今天做一个来演习，所以说下午还有一个我们在地的那个导览，就是我们的古厝导览，让我们的村民了解我们的在地文化。保阳乡长柯文斌也专工来个乡亲活动，做伙体验做麻糍的趣味。今天是我们瓦窑村农村再生计划的根基后，再生计划评鉴的一天嘛。因为农村再生计划对我们社区来说是非常重要的。那这个要执行这个哈，要通过，真的不是一天两天可以去完成的，这是要一年、两年、三年、四年。那么，因为通过农村再生，我们才可以社区才可以跟所长的中央争取更多的资助。那在我的任内哈，有推广两个社区在上农村再生的课程，经由中央啊给予的辅导，县里的推广的，还有给我们辅导，要通过了农村再生，我相信我们瓦窑村一定没有问题。那我们这。我这任期应该有两个社区会通过农村再生，那也是我们理事长哈带领之下，然后社区是他们前面的协助，因为真的要通过农村真的非常不容易，所以我们会积极的努力，双方都会尽力的协助一下。农村再生背景计划伫咧社区营造当中是真重要的角色，农村体验活动结合在地产业甲文化。和社区居民享受到农村生活乐趣，同时也促进社区产业的发展。台中华新闻林桂英、保阳采访报道。